察院调查台中市夜店大火，经过两个月的调查后，监委今天提案要来弹劾市长胡志强。现场情形连线记者刘小琪，小琪请说。社主播，监察院今天是召开了会议，来针对这个赵昌平等三位监委提出有关台中阿拉夜店大火、台中市政府的这个责任为师，那提出了这个弹劾案。在经过三个多小时的这个会议之后呢，确定弹劾台中市督发局长。台中市督发局长黄崇典、警发局长朱慧兰以及消防局副局长吴清芳，而大家最关注的也就是台中市长胡志强的弹劾案则是不通过，但提案监委则表示他们是认为胡志强还是有必要来负起这个责任。我们来听听他的说法。我们提出弹劾的人选，被弹劾的人在审查没有通过，那没有通过，刚刚赵文已经讲了，我们会在审慎考量。我们之所以提出弹劾，就基本上我们认为他有责任。那审查会没有通过，这个弹劾案在监察院来讲就是不存在。不过可不可以再提啊？可以的，就是在十天之内我们会审慎考量这样的问题。是的，这位你可以听到，这监察委员是表示呢，他们是认为胡志强是有责任才会提出弹劾。那总共这个三位的提案监委已经决定要在经过讨论十天内，未来决定要不要再次的对胡志强提出弹劾。那也根据部分监察委员私下透露，这个弹劾案的票数呢是10-2，也就是有10票不成立，2票呢是成立的，是投给了赞成胡志强被弹劾。不过呢，因为是不具名投票，没有办法证实是哪几位监委所投出来的。那现在呢是确定胡志强的弹劾案是不通过的。以上是在监察院最新情形，先将时间镜头还给主播。好的，谢谢小琪。监委提弹劾了三个人，不过市长呢胡志强是过关的。而至于这个市长胡志强有什么样的回应，我们一同来看看。台中市一百年度好主播，那么台中市夜店大火在3月6号发生了这个是阿拉夜店大火造成9死12伤的这样一个结果。监察院今天下午针对的这个案件呢，来进行政治责任的这样的一个讨论了。那么下午做出了结论，包括了胡志强的三个昔日的部署呢，都遭到了弹劾，不过只有胡志强全身而退。对于这个监察院做出这样的一个决定，胡志强今天稍早呢也做出了回应。他到底怎么说？我们来听稍早的访问。监察院的决定，我都要尊重。不论监察院怎么决定，我想我们得到的最大的教训是台中市的公共安全经过这一次的挑战只能做到更好。如果我有机会把它做好，我会全力以赴。那台东人不能够容许这一类的灾害再发生，我觉得这个事情会是我心中永远的痛，然后我会下定决心把这个事做好，公共安全只有做到更好。那么今天下午胡志强呢参加了台中市这个防汛演习，不过可以看得到呢，今天对于整体的案件，胡志强呢整个人的表情是相当的严肃。但对于今天下午监察院做出这样的一个结论哦，但是被问到了他三个部署被弹劾，另外还有这个夜店大火发生了两个月以来，他本人心境的转折以及看待了这个弹劾案的结果呢，对于他来说公平不公平的这样的一个结果，他呢是一概的都不予以回应哦。他只做出了这样的一个说明，只说呢对于整个监察院所给他的这样的一个结论呢，他只是汲取教训，并且呢针对的夜店大火是他心中永远的痛，来对于这个弹劾案的结论来下一个注解。这是目前为你掌握在台中的最新情形，把新镜头交还彭丽主播。